来，你听好了啊！听到没有？一打方向就吱吱的响，就这个问题。如果你去 4S 店的话，你猜他敢收你多少钱？明明很便宜，也很好修，但是到了店里，动不动就要收咱们几大百甚至上千，这不是拿我们当冤大头吗？今天我就来告诉你，车上这些异响到底要怎么解决。第一，打方向盘的时候嘎吱嘎吱响，不要花钱去修方向机，你直接花80块钱把减震器上面的平面轴承给它换掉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二，过减速带的时候嘎吱一声响，不要花钱去修底盘，直接花15块钱把平衡杆胶套给它换掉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三，跑高速的时候嗡嗡响，速度越快响声越大，不要花钱去检查变速箱、检查发动机，直接花100块钱把轮心轴承给它换掉就 OK 了。第四，你掉头的时候咯噔咯噔响，不是别的毛病，你直接花120把外球笼给它换掉就 OK 了。第五，车子走水泥路面的时候咚咚响，像打鼓一样，直接花70块钱把减震器芯给它换掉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六，打火的时候叽叽响，不要听他在修理厂瞎忽悠说要修发动机，你往皮带上，你看，给它浇点水，响声如果消失的话，直接把这个皮带给它调紧一点就 OK 了。第七，一踩刹车就吱吱的响，不要花钱去修刹车，你找一个空旷的地方踩几脚急刹，1分钱不花，问题立马解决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车知识。